杨永祥他们家啊，1亿年前就已经生活在北京了，是吧？你看那周口店有一个那头骨，那他姥爷，是吧？老北京猿人啊！周口店那是你姥爷，那是不能不能，我姥爷在一幸福，你知道吗？他不在，不在周口店。天津猿人是吧？什么没听说？我踹死你啊！他欺负天津人，你看没有？什么玩意儿？什么呀？那不是老北京吗？你不是老北京那头盖骨不是我姥爷？不是不是，那谁？那是我管他是谁的，我不认识他，我不是他老说你老北京，不是那意思，是吧？就是老在北，一直在北京待着。一直在北京待着，老北京就那么一出，你看，你还刷着，哎，对。